位于南加勒比海的群岛国家千里达，其所产的莫鲁加毒蝎椒，依据美国新墨西哥州立大学的辣椒研究所于2012年的研究，其被评为世界第一辣的辣椒品种，并被列入为今世世界纪录。该研究种植了约125株各品种的辣椒，并建立出辣度指标，称为斯科维尔辣度单位。普通辣椒的辣度为1万单位，而千里达莫鲁加毒蝎辣椒辣度平均为120万单位，部分甚至达到200万单位，辣度相当惊人。莫鲁加毒蝎辣椒与普通辣椒树，其成株的大小差不多，果实的大小和高尔夫球也差不多，其肥肥短短的果实很像袖珍型的灯笼椒。在屏东东面村的一处农家，自行购买了莫鲁加毒蝎椒种子，经培育发芽长大成株，结果后再收集种子，自行培育出相当多的幼苗，然后再种植成株结果。结果后的辣椒果实可以切半，不用蒸煮，直接冷浸泡橄榄油，可以保留莫鲁加毒蝎椒的香味及辣度，很适合需要辣度及香度的料理。泡嘛泡油啊，泡泡的，但我就用个油啊。你讲你食面啦啥，对我的油还是讲，像辣油，我就变做辣油，较紧啊。我较早过起用搁只笔夹，夹了那个封起来，哦，就麻烦了。让我们来看看这个世界第一辣的辣椒——莫鲁加毒蝎椒。我来起的，一家的啊。好，谢谢舅妈的。那个冬瓜烘肉啊，在东平村，谢谢。OK， 这是谁弄的？舅妈。哈哈哈哈哈。金手先金手下去做。哇，买那个早上的。是哦，谢谢谢谢。哎，那个。阿Ben，屏东东平村报道。